你看他收到两封，两封。啊！你对了，哦，我对了，对了，你对了。哇，好，怎么办？他的眼神明白了，对，他的眼神他明白了。那于顺的信写给谁了？文君嘛。你看他收到两封，两封。怎么绑得这么紧？你看小鱼形容那个文君。第一眼落落大方，那他刚才那段行动，他就是不好意思，所以他下来绕来绕去的。那于顺这真不像个男的。你看，我说上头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这么大的情绪？第一个，吃饭的时候，他跟这个女生聊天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注意到旁边的女生的表情。这我同意的，对。第二个，嗯，我觉得你信都抛出去了，在这一个小时、两小时左右的时间内，嗯，你就自己在房间等待消息就好，你不要再去帮助丹尼啊，再去干啥了。我觉得，你这种举动第二天再去，我觉得是 OK 的。理解。对对，就是如果是出于歉意和歉意，我觉得这种歉意真的特别没必要。就是如果是自然碰到了切个梨，但如果是出于歉意，我是觉得没碰到也不能去切梨。是是是是是是是，就是不要造成二次伤害。行吧，这不是切梨都明显暗示你我们要分离。这可以，笑死了。我觉得小鱼呢是比较想要面面俱到，但其实他是不太懂那么人情世故，对，他反而有时候物极必反。对，就是。其实，在我看来，这个说明了他人性底层的善良，因为他只想到了第一层，就是我愧疚了，我对不起你啊，我没写给你写信，我去弥补一下。但他没有想到第二层，因为人家姑娘一定会知道的。对。老师，你这是好听的，是这么分析。我刚才是不好听的。咱俩加起来就特别棒，哎。是好看的。今天大理还在下着雨，在我出发的别墅的时候却停了，心里想着这应该是不什么的开始，不错的开始。糟糕，瘦瘦，清爽，缘分。嗯，明天有空吗？湖山云影咖啡馆，一起咖喝咖啡。切菜的技术真的很不错，切那个肉嘛。对，是不是？说明文君是一个非常图像化的女孩，能把过去的种种体验和经历全都列出来。